汽车世界的观众，大家好，我是台湾速霸陆行销部协理刘尚明 Gary。那今天我们非常荣幸的发表全新的 Forester 在台湾。那今天的发表呢，也是易美汽车集团在台湾的一个首发。那当然呢，今天的活动呢，除了台湾媒体之外呢，我们邀请到我们集团所有其他国家的国际媒体都在台湾参与这个盛会。那这次发表的全新 Forester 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车款。那当然呢，这是全新设计的 Forester， 它整个最大的特色呢，就是它在整个一个操控性能以及它的一个驾驭的感觉，其实远超过于其他的车款。当然，如果你买 SUV 的话，你会觉得说这操控性能没那么好。但是全新的 Forester 呢，它会让你在整个操控的性能很像是一个运动的跑车，或者是像一般的房车，它拥有 SUV 的一个优势，同时也有非常好的一个驾驭的性能。那当然，这次全新发表的 All New Forester， 它搭载了我们一个4大的核心科技，当然包含我们非常著名的水平多涡引擎以及对称式全时4轮驱动之外呢，这次我们也搭载了全新 SGP 的底盘，以及呢，我们这次在安全方面的一个升级的一个 EyeSight 智能驾驶安全辅助系统的部分，让整个驾驶的部分呢安全性更提升。那当然呢，我们这次除了在这个产品特色的一个最大优势之外呢，我们其实 Off-road SUV 的车款呢，其实在做 Off-road 部分的话，它需要更大的一些挑战以及更大的一些性能表现。这也是我们这次呢，在一个 X-Mode 这个功能的部分呢，做了一个大大的提升。它做旋钮式的一个改变，以及它就是可以去克服泥泞跟雪地的个路况的一个装置。那除了这些核心科技的一个精进之外，其实我们在整体的车子的外观内装也做了一个很大的一个升级跟强化，尤其是在我们的后座空间啊，其实整个一个腿部的空间的提升，以及我们后座出风口的一个增加，还有我们一个收纳空间的一个增加，还有我们其实后座的一个 USB 的一个增加，其实让整个一个乘客的它整个舒适性更好，以及它的使用便利性更佳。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很大的优势的话，就是我们的后座行李箱的部分的话，这是整个后座行李箱它的整个一个开口变得更大，所以它整个的一个空间的收纳空间可以高达522升的一个收纳空间，其实比起其他的SUV 或者是我们前一代、第4代的 Forester 部分的话，它整个收纳空间大大的提升。那所以呢，中了这么多的一些优势啊，当然我们很诚挚的邀请所有的消费者可以到我们的展间试乘。那我们今天发表之后呢，我们的全省的展间预定8月24号，我们就会可以开始让所有的客人做一些赏车试乘的部分。那当然呢，我们整个售价呢，它其实这次也非常的平易近人，从入门款的2.0 Forester 2.0 IL 103万起，一直到我们的最高阶 Forester 2.0 RS EyeSight 是119.8万，价格其实非常的一个平易近人。那当然，最后我们也希望我们的消费者呢，可以把握这个机会，然后呢，到我们展间呢欣赏这个全新的 Forester， 相信它可以丰富你的生活，让你跟你的家人朋友都可以出游更安全、更舒适、更安心。谢谢。各位观众，我们今天来到力宝乐园，主要就是要来参加 Subaru All New Forester 的发表会。那这个发表会之中呢，其实在早上发表会已经进行完成了，非常盛大的结束了这个发表会。那这个发表会呢，你可以感受得到 Subaru 台湾总代理易美集团是非常用心、非常努力的去呈现出 Forester 这个产品优异的程度在哪。
原因在于 Forester 可以说是苏巴鲁品牌里面非常畅销的一个车款，同时也受到非常多消费者的认可。第二个呢，这个发表会其实是亚太区联合的一个发表会，所以你在现场可以看到非常多不同国家的人一起来参与这个盛事，使得场面变得非常的盛大。而在发表会过后呢，下午我们紧接着是体验到 Forester 这个产品的魅力。那借由3个关卡，三大部分。第一个呢是 EyeSight 自动安全辅助科技的体验，第二个呢则是赛道的体验，而第三个呢则是 SUV 常见的，也就是越野路段 Off-road 的体验。那在赛道的项目之中呢，其实大家知道，在力宝乐园卡丁车场，它可以说是全台湾最大的卡丁车场。不过对于一般的乘用车辆来说，它的路宽其实并不宽，同时呢它总长也不长。所以要在这边做赛车的运动，其实并不是这么符合原则。所以说呢，原厂呢利用了非常多的锥筒，去排列出了几道不同的关卡，来做一个简单的体验。那第一个关卡呢是绕锥的体验，第二个呢则是湿地超架弯道的体验。那原厂这次总共提供了4台车辆，来让我们去了解说 Forester 它主要的优势在哪里。第一个呢是 Mazda 的 CX-5， 第二个则是 Honda 的 CR-V， 第三个呢则是前一代的 Forester。第四个呢，当然就是我们今天所试驾的全新 Forester。那我们纵观这几款车辆，其实虽然都是日系车，可它们呈现出的是完全不同的超价体验。我先说一下 Mazda CX-5 好了，其实它 2.2T 的柴油动力可以带来非常丰沛的扭力涌现，再来呢，它的底盘也是呈现一个非常稳健的表现，所以说呢，整体的驾驭感受可以说是很愉悦的。而 CR-V 的部分则是大大不相同，第一个它 1.5T 的引擎带来是很灵巧而且很直觉的动力输出。而它的底盘也是呈现一个比较跃动的姿态。再来呢，我可以发现它的刹车系统是比较利落的。这个在你开完 Mazda CX-5 之后，你可以深深的去感受到这个项目的不一样。再来呢，紧接着我体验的就是全新的 Forester。在全新的 Forester 的部分呢，第一个它采用的是 2.0 升的水平对卧自然进气引擎，所以它的重心特别低。再来呢，它拥有了对称式4轮传动系统，这2项组合之下，其实它带来的超驾感受是非常有优势的。不过呢，其实它采用的 2.0 升水平对卧自然进气引擎，它并不能够输出非常猛爆的动力，马力表现是落在156匹，而扭力呢，只是刚刚好落在20.0公斤米。那以这样子的动力来说，搭配上它非常线性的油门输出，所以在加速的力道上面其实稍稍有点不足的。不过在过弯以及绕锥的时候，你可以感受到它贴着地面行进的感觉，非常的不像是一台传统的 SUV。那这个我们也可以从过去的 Forester 可以感受得到。不过在前一代 Forester 我们体验到的时候，在轮轴偏移的感觉是比较明显，尤其是大幅度弯道转向的时候，其实可以感受到它后轮稍稍有点滑移，不过还是在可以控制的范围之内。而全新的 Forester 则是呈现一个非常贴地的状态，再加上它使用了品牌全新的模组化底盘，也就是 SGP 模组化的底盘，这使得它底盘整体的刚性以及超驾的实力比前一代更为的抢眼。而且在新底盘的导入之下，搭配上它前麦花臣后双 AB 的悬吊系统，其实你整个侧倾的感觉，或者说你在过弯的时候，整个抓地力的表现是非常良好的。这也是新的底盘所带来的优势之一。所以在赛道体验的这个项目，不管是绕锥，甚至是湿地的转弯转向的部分，其实 Forester 都表现得非常好。唯一有点小小遗憾就是它并没有使用上全新的2.5升水平对卧自然进气引擎，使它的动力表现并不是这么的突出，而是呈现一个比较线性的状态。不过我想，一般在市区道路，甚至是你作为通勤来做使用，并不会有太大的问题产生。好，在第二个项目之中，我们体验到了Subaru非常引以为豪，也就是 EyeSight 自动安全辅助科技的系统。其实这个系统我们在之前已经有充分的去体验过了。那在这一次呢，我们也是体验到差不多的项目，分别是自动紧急刹车的辅助。第二个呢，则是前方有障碍物的时候，你踩油门它会限制出你引擎的输出，使你可以呈现一个比较安全的状态。再来呢，则是 ACC 主动跟车的部分。那我想这3个部分，不论是今天的体验或者之前的体验，它其实采用的系统以及它运作的方式都是一模一样的，它都能够带给驾驶非常安全的驾车体验。同时呢，辅助的功效也表现得非常不错。那我在此呢，并不多做阐述。那我想消费者如果有兴趣的话，其实可以去跑一趟展先，去实际体验一下EyeSight的安全辅助科技。那在最后 Off-road 越野的体验上面呢，其实就是利用力宝乐园这边一块空地，那它上面布满了非常多越野的关卡来做体验。好，在第一个关卡之中呢，可以看到路面左右路面都隆起了非常大的幅度。那在你车子行驶过的时候，其实你的左右侧的车轮，其中一侧呢会呈现悬空的状态。那这个时候呢，就是利用 SWD， 也就是对称式4轮传动系统，去分配它的扭力，去让你与地面接触的轮，它能够把扭力充分的分配到上面，让你的车辆可以脱困于当时的场域上面。
那在这个环节之中，其实整个扭力分配的速率以及它的运作的机制都非常的良好。那大约以时速15到20公里的情况之下，是非常轻易就能够碾过这样子的路面。而在第二个起伏不定的路面之中，路面上布满了非常多的碎石子，甚至是非常大的一个石头。在这样子的路面行驶之下，其实就是考验到你底盘的刚性。那我想 Forest 在导入了 SGB 底盘之后呢，它整个底盘的刚性又往上升了不少。在这样子的路面行驶的时候，你可以非常轻松的去攻克这样子的路面，同时呢，你的底盘也能保持一定的稳定程度。OK， 在经历过了颠簸的路面之后呢，紧接着我们要面对的是一个上坡。在这个上坡呢，其实它整个坡的坡度大约有到20几度、30度左右，所以说是一个非常陡峭的斜坡。在上坡的时候呢，到达一个定点的时候，我们按上排挡杆后方的一个 AVH 按钮。这个时候呢，即便你放开油门以及刹车，它整个车辆也会自动的帮你做刹车的动作，也就是说，它整个车辆是 hold 在一个斜坡上面的。这时候，当你在踩踏油门的时候，车辆就会继续的往前行，而且并不会受到这么陡峭坡的影响，产生无法行进的状态。在下坡的时候，我们即将面对的是一个水洼的地段。如何面对这样子泥泞的地段，而车辆可以不受困在里面呢？靠的就是它这次的 X Mode， 也就是超驾模式的选择。那在 X Mode 里面，在高阶车型，它甚至还搭配上了进阶版的 X Mode， 它可以在泥泞、在雪地里面，也可以维持车辆的一个循迹性。那当我们把 X Mode 呢调到进阶版的 X Mode 的时候呢，你可以发现车辆非常自动的去分配它的扭力，同时呢保有一定的牵引力，去经过这样的水洼而不受困在里面。在经过了这样上下坡的动作之后呢，我们紧接着要面对就是要考验车身的刚性的。一样是一个陡坡，不过我们要以侧面的形式来做行进，所以说呢，整个车辆它歪斜的程度大约会达到角度是45度左右，它其中一侧的车轮也会呈现悬空的状态，使整个车辆处于一个非常危急的状态。不过呢，透过 SGB 底盘的高刚性以及它车体本身的扭力分配系统，它也会攻克这样子的陡坡，来完成这整个路段的体验。那我想透过今天这样子3个关卡些微的体验，我们可以稍微去认识到 Forest 它强大的产品力。不过未来有机会能试驾到全新大改款 Forest， 我们也会为各位带来第一手的试驾报道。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拜拜。